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今日发生的热门事件：全程被拍，拜登不戴口罩，咳嗽不断；韩国前总统卢泰愚去世，曾经历多次重大事件；巴西总统网上直播称疫苗增患艾滋病，影片被下架；加拿大航空推出新冠自测盒；温哥华灯光节等热门活动回归；北京冬奥倒计时100天。欢迎来到 SG 新闻空间站，今天是10月26日，星期二。我是今天的播报员 Jenny， 热点资讯一站锁定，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首先为您播报头条新闻：全程被拍，拜登不戴口罩，咳嗽不断。据美国福克斯新闻网25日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周一在新泽西州发表演讲后，用手捂着嘴咳嗽，然后又直接和台下观众握手，而且被拍摄到全程都没有戴口罩。美国国土安全部长亚历杭德罗的新冠检测结果呈阳性，而几天前他刚刚与拜登夫妇共同出席活动。随后，国土安全部发言人表示，部长先生只出现了轻微症状，他已经完全接种了新冠疫苗，并且也将按照美国疾控中心的规定和医疗建议进行隔离和居家办公。但整场记者会并没有提到与亚历杭德罗相距几英尺的拜登总统夫妇是否安全。有媒体爆料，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现拜登不戴口罩出入公共场所了。本月早些时候，拜登及其夫人在华盛顿特区的一家豪华海鲜餐厅内也被拍到未佩戴口罩进出。但白宫的新闻秘书却多次强调，人们应该关注总统的政策，而不是总统的瞬间。接下来是国际新闻：韩国前总统卢泰愚去世，曾经历多次重大事件。据韩联社当地时间26日报道，韩国前总统卢泰愚去世，终年88岁。卢泰愚生于1932年，曾在1988年2月至1993年2月担任韩国总统，并在其任期内完成了同中国建交等多项重大外交决策。在其整个人生中，卢泰愚曾与韩国军阀总统全斗焕成为多年同学，又在中年时期成为前总统朴正熙手下的军官。一路走来，他都凭借着卓越的军方背景和深厚的政治背景，席卷着韩国政界。然而，这些明显的身份符号也将其拖入了奇特的青瓦台魔咒。1997年4月17日，韩国大法院以军事叛乱、内乱和贪污受贿罪判处卢泰愚17年有期徒刑，并追缴约合3.6亿美元的罚款。不过，在其入狱8个月后，便获得了时任总统的特赦，随即出狱。有许多韩国民众表示，卢泰愚对于韩国的意义是好坏参半的。其执政期间，成功地为韩国建立了一条新的外交之路，但也把军事统治的烙印再度加深。巴西总统网上直播称疫苗增患艾滋病，影片被下架。巴西总统博尔索纳罗日前在社交网直播，片段中他指接种新冠疫苗增加患艾滋病风险。社交媒体 Facebook 及 Instagram 于当地周日24日晚间删除片段，理由是公司不允许片段提及新冠疫苗会致死或令人受伤害。博尔索纳罗在上周四直播中提到，英国有接种2剂新冠疫苗的人患艾滋病的速度较预期快，言论引来批评，指他散播假新闻。博尔索纳罗周一25日接受电台访问时指，他只是读出去年10月当地的一份报道。不过，有事实核查机构发现，有关报道内容松散，提及的只是俄罗斯的史普尼克 V 疫苗。这款疫苗亦未获巴西批准使用。Facebook 未有指示为何受争议片段3日后才下架，是否与博尔索纳罗以葡萄牙语讲话有关？博尔索纳罗去年亦因为声称抗疟疾药物能有效治疗新冠病毒，被 Facebook 等社交媒体删除贴文及片段。下面为您播报加国新闻。加拿大航空推出新冠自测盒。加拿大航空推出旅客可以购买并自行操作的新冠自测盒，之后搭乘该航空出行的民众可以不必去机构做检测。搭乘加航前往加拿大的旅客可以选择在出发地登机前购买测试盒，且会有 SwitchHealth 的人员通过视频指导旅客进行检测。据加航表示，这个检测方式可以在45分钟内取得结果，且完全符合加拿大政府要求的入境核酸报告标准。
这个产品推出后，预计将会大幅减少旅客出行所需的花费及时间，不再需要出发前72小时特地前往检测机构。不过，目前仅开放给持有加拿大航空高级会员的对象适用，还不确定何时会正式启用。入境加拿大的乘客仍需提交核酸检测报告。温哥华灯光节等热门活动回归。范杜森灯光节、斯坦利公园圣诞火车和拉法基灯光节等活动已确认今年将重新向公众开放。从周一开始 ，BC 省低陆平原地区入场需要提供疫苗接种证明的活动场所已经可以恢复满负荷运转，而户外节日和步行博览会也可以以100%的客流量举行。位于温哥华 Downtown 斯坦利公园的 Bright Nights 圣诞列车也已获准运行。但运行的照明显示器数量将会减少约1/3，目的是为了环保和控制人流量，以达到防疫和享乐兼并的最佳效果。Bright Nights 火车活动和 Van Dusen Botanical Gardens 的灯光节一样，都需要购票入场。两个场馆都将于11月26日向公众开放，入场需要出示完全接种疫苗的证明。而每年都有的传统圣诞市集，今年也会在11月13日开跑。场地和往年一样选在 Waterfront， 目前已经开始售票。最后为您播报娱乐新闻：北京冬奥倒计时100天，预计于2022年2月4日展开的北京冬季奥运会正式进入倒计时100天。北京时间10月26日晚间，中央电视台发布了冬奥倒计时100天的宣传片，并公开了这次奖牌的设计概念。2022年冬奥及冬残奥会的奖牌名为同心，由5个同心圆环构成，形象源自于中国古代的同心圆玉璧，表达了五环归元、天地合、人心同的意思。这个设计同时也和2008年北京奥运会奖牌金镶玉相呼应，体现了北京双奥之城的文化传承。不过，在本月初，国际奥运会已经宣布，考虑到新冠疫情仍未完全取得控制，这次的冬季奥运会将不会开放给境外的观众购票，入境选手也要严格遵守防疫规范。而北京冬奥的相关电影《我心飞扬》将于2022年2月1日为奥运预热上映。以上就是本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观看，这里是 SG 新闻空间站，我们明天见。